大家好，今天为大家介绍 ABF 智能屏幕贴合一体机，它的型号是 FL-339。我们看一下它的外观以及它的配件啊，也是用的国标的3插线啊。这里是电源开关这里是一个气压表。这个是排风扇，内部电路排风的，两边都有，这边一个，那边一个啊。这个是微电脑数字温控器啊，控制温度的。一般我们设个40度啊，设好就确定。那么加热工作灯会亮啊，温度达到40度它就会灭啊。这个是一个触控的菜单操作面板啊。我们看一下，这个时间都是我们厂家这边设置好的。抽真空时间15秒，贴合时间13秒，泄气时间4秒，然后一个除化时间比较长一点，600秒。后面也是一些接口，一个工作原理图，然后这里是一个恢复出厂设置。当你们把这个数据调乱的时候我们可以给你一个出厂设置的一个密码，可以恢复一个。出厂设置，这里我们取消，回到主页面来。那么这个时间是可以调的，比如说拖泡时间感觉600秒不够，那么我们可以设为700秒设好确定就可以了。这里是一个急停按钮，当发生有什么意外情况或者要急着停止的时候，按下急停按钮，这个工作会停下来。那么这个恢复要拧一下这里有一个启动按钮。我们这机器属于一键式启动的，那么启动之后这个灯会亮起来。现在我们看一下里面，这个是一个工作台面，下面是一个气囊它这个气囊呢，贴合的时间这个会往里面充气，这个气囊会膨上来，这样呢。更有效地保护了屏幕的一个压碎的情况，还有一个排线压坏的情况。这里垫了2块胶。那么现在我这里有一个屏幕，为了更好、更直观的为大家的演示，我这里是2块玻璃钙片，中间加了1块干胶。现在可以看出来没有贴合，没有除泡。现在这里有气泡的现在我们给它放在这里面贴合除泡。正常的我们是要把这个屏幕朝上面，正常的屏幕朝上面，这个下面是显示屏这样放。那么这里是一个发热的装置，我们在这里微电脑上面也设40度不够40度，这个指示灯亮加热，到达40度。指示灯工作灯就会灭。现在我们给它盖起来，把这个螺丝锁紧。这个螺丝也不需要锁很紧这个螺丝都要锁起来，保证安全性。一般拧着拧不动就行了。拧的比较费劲稍微有点力，拧一下就可以了。接下来我们就一键启动。启动这个灯，工作灯亮起来，一共是632秒。现在我们等待这个时间。好，现在的工作时间已到，这个 LED 灯已经灭了。现在我们打开看一下效果。现在我们也可以看到，这个1点气泡都没有，已经完成了一个贴合除泡。这一块工作台面是非常大的，我们可以放3块，甚至可以放4块，同时进行工作也是没有问题的。大屏幕的也是可以操作的。另外再介绍一下，我们这个可以单独脱泡。把这个点一下，点到这边来，它就是一个单独脱泡的一个功能。如果说有时候贴的时间太短，想再次脱泡，那就选择这一边
进行一个单独的除化。好，今天的介绍到这里结束了，谢谢大家。